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节目。我现在是在吉利银河的展台，我旁边这辆呢就是吉利银河的最新旗舰产品银河 E8。这辆车的数据非常的夸张。首先，它采用的是一个 SEA 浩瀚架构，800伏平台，所以它的充电速率特别的快，5分钟可以充180公里。同时，这辆车的风阻系数也非常的低啊，0.199，这在业内都是极低的一个水准。所以这辆车的续航也非常的长，665公里。0-100加速3.49秒，因为它是一个双电机的版本。首先，这辆车采用的是一个联移中网，而且这个中网是会发光的，所以辨识度非常的高。而且它采用的是一个分体式的大灯，这个外观你觉得怎么样呢？车身尺寸方面，这辆车车长超过了5米，为5010毫米，轴距呢为2925毫米，所以它的尺寸也是很大的。它的前后轴荷比为50:50，所以这辆车底盘非常的稳。前段时间，它在国外权威媒体测试中，它的麋鹿测试成绩为82公里每小时，真的是非常夸张的一个数字了。银河 E8 的车尾造型也是非常好看的。首先，它采用了一个溜背的造型，我个人是很喜欢的。它虽然没有采用贯穿式的尾灯，但是这个尾灯也很有辨识度。后备箱的尺寸并没有公布，但是还是显得挺平整的。而且这辆车它的后备箱还是掏了一个储物格的，整体使用我觉得便利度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内饰方面也极具亮点。首先，这辆车采用了一个45英寸的8K 大屏，整个视觉效果非常的夸张。而且它采用的是一个高通8295的芯片，所以反应速度也非常的快。而且这辆车整个内饰的用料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希望大家可以到店去体验一下。今天发布会现场，官方并没有公布银河 E8 的售价。所以看完了外观内饰，你觉得它会卖多少钱呢？欢迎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老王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